会各位亲爱的朋友，秋冬啊，咳嗽手脚冰冷啊，这件事情真是麻烦。我们今天呢有个秘密武器要告诉你，九个功法让你这个冬天保证平安。看看我们来宾有谁。高崇文，高级气功师，从事气功医疗十多年，熟知如何运用气功疏通经脉、按摩穴道，达到气血保健。杨月娥，广播主持人，了解儿童冬季好发疾病种类，对于儿童远离疾病的保健妙方，自有一套妈妈经。潘怀宗，药理学教授，擅长整合中西医养生妙方，手持冬季如何利用泡脚及泡澡来活络气血，达到保健功效。王立军，护理师，护理经验长达11年，对冬季好发疾病的感染力及前线医护人员的辛苦抢救有深刻体验。洪素清，医药记者，采访过许多医药相关新闻，对冬季呼吸道感染及心血管疾病的护理有详尽解说。我叫他不舒服，他好吵，躺在病床上咳得眼泪直飙，弯着身子说痛苦实在是难以形容林同学的状况。他国一学期开始没有多久，但是因为反复的感冒，这几天已经住进医院。他就是一直头从早上一直不管到现在早餐中餐都没有吃啊，买回来都没有吃啊。只要讲话就咳嗽，照顾儿子的妈妈心疼，却也是一筹莫展。啊，他们每天都是很多的，即使之前我也是说认为他是感冒而已啊，快筛都有过了，都阴性的啊，那就是治疗不好。到学校上课，难道真的就像吃到病毒窟吗？透过家长所提供的画面，校园中的惨况真的是难以形容。那你的口罩不能摘下来，不然同学全部都遭殃。在护理室中，病床上躺的学生，椅子上也有人等着要量体温，他们头痛想吐不舒服，护理室里总是有一堆的孩子。而对校方来说，怎样预防？这里面有蒸汽机让空气清新，而旁边的耳温枪、口罩都是基本配备。我们的防疫措施都是按照上面的规定，甚至我们是比较严格的。像从9月放校外教学开始，这校园里面就陆续传出的病情，加上季节交替，让感冒人数飙升。校方依照规定，校门口量耳温，达一定发烧人数就停课。但是发病前的空窗期以及抱病上课的孩子，又不一定会落实卫生防护，顾得了健康又得烦恼课业，再不想出方法来控管，叫家长怎样安心？校园呢可以说是一片惨状啊，那我们首先要对护理人员致上最高的敬意，谢谢谢谢，了不起，没有你们我们的孩子怎么办哈？因为我女儿已经停课在家2次了，每次都是5天，上礼拜呢说好要去露营，结果呢帐篷还没打开就全校回来了，这样子，嘿，因为有2个人确诊了，所以就全校回来，然后就是解散，这样子回家自我休息。全校不是就是一个班一个班吗？哎哦，对啊，全班啊，对不起，全班，对呀，所以全班就通通回来了，这样子。所以现在的校园情况到底有多惨？其实因为一个班级里面只要有2位学生有发烧的，他们就整个班就会停课，对，所以已经很多小孩子在家里放很多这种，人家大人叫无薪假，他这个叫感冒假，无薪啊，可以没有薪假，无课假，对，无薪，没有薪，所以这个到底有多严重？现在的情况，其实现在就是，目前的话，因为比较多的状况都是在居家隔离啊，对，就是在自己的家里面。对，可是我觉得我想问一下潘怀宗，就是有很多孩子他是 H1N1 好了，可是他就是咳不停。对，他如果咳他已经不烧了，因为最怕是烧嘛，对不对？哈，烧退了，通常这样的，你的孩子会先拉肚子，然后想说好，小子乱吃，你赶快紧张了 ，OK？ 他先拉肚子拉个2天，然后呢，妈，我喉咙痛。OK， 然后开始发烧，发烧的半夜还会起来呕吐一下，那这些症状就完全符合 H1N1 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？差不多嘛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其实可是会有一些并发症吗？后遗症会吗？后遗症是没有啦，因为感冒没有什么特别的后遗症。他一直咳。咳嗽一般来讲，我们一般没有新型 H1N1 的时候，我们也有人一直咳啊，也不是现在才一直咳啊。不过他们有的班级是这样子，看你是在哪里发烧，你是在学校发病，跟你是在家里面发病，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在家里发病，你没有跟同学接触到，那就只有自己隔离就好，其他就不受影响。对，没错，对。那可是现在其实有点还是有点混乱。第一个是因为有很多
诊所的医生觉得很烦，他说怎么样呢？他说有些学校就跟他说那个发烧妈妈赶快带去说确认他不是，他说确认不是，问题是我只要看就觉得还没有到那个那么严重，甚至就叫其他小孩一起都去确认不是，其实没有，这不需要啦。可你说有没有很严重？其实最近真的疫情又有点上升，我记得之前是说一天已经到7000个病例了嘛，有很多人就在想说到底疫苗要不要打。那我记得有个人他就说他第一天打那个疫苗的时候啊，手不痛，因为医生有些还是打到国产或什么不一定，他就打，他说第一天手不痛，为什么？他说因为护士很漂亮。然后第二天手有点痛，举不起来，因为现在没有护士了。然后第三天开始觉得身体有点没力，觉得怎么酸酸的，想说细啊，是怎么跟是今年？我觉得每个人都看，因为面对新的疫苗都觉得怕怕。说第三天觉得好像有点无力，发酸，该不会是打疫苗怎样？第四天开始觉得哇细啊，我怎么好像有点微烧，一点点烧，没有很烧。他说该不会是我吧？就这么倒霉是我。然后第五天就好了，就没事。第六天就完全 OK 了。它有一个过程，就是一直差不多一个过程。一般人就是在手酸或者手痛，他有像黄护理师这样的长相打针。会不会痛？应该就不痛，就是比较不痛的。他就可能第一天是你打的，所以他说第一天打针不痛。我先介绍，我们今天现场还有位来宾哦，因为他不讲话，大家以为是布景啊。这是高老师，刚好这个来台湾，然后呢，待会请高老师教我们这个少林内劲一指禅的冬天的养生功，对不对？好。特别适合冬天，对不对？刚才我听了你们讲话，小孩为什么发烧，就是一个免疫力低下了，免疫力低下是吧？他没有去锻炼，他没有锻炼。今天我你怎么说呢？我把这个什么呢？我把少林的一指禅这个功法献给你们。今天把少林一指禅的功法献给我们，让我们的孩子通通在学校练。这个是个普及功法，普及功法，老少皆宜，不一眼不一手不入镜，是吧？不如简单，就是说你呢，就是看着电视说的话聊天就可以练了，是吧？特别小学校的练这功是最好的，是因为我在以前大陆那边我办了好多，是这都学起来了。那我们它增强免疫力，增强免疫力，待会我们来练，好不好？哈，为了增强免疫力，我们叫你们穿球鞋。它这个是热身法，它是个热身法，人一活动活动就热起来了。为什么热呢？它是强肾的。每一个动作强身还强肾，强肾肾啊，强肾的肾哦，强肾的你要练，对吧？啊，一定要觉得抓住这个矛盾，强肾。那我们肾主什么？肾主血，是主骨，骨头的发热。肾主肾主血，血主骨。OK， 是不是？他一个练练，他身体就强壮起来。像这个小孩，一天到晚在咳嗽，请问你整个冬天都怎么过的？你要整合适，就是陪他咳啦，而且晚上起来一直咳啊。晚上经常咳啊，白天早上半夜啊，白天上课我就不管他了。那老师也会打电话来抗议说，哎，你小孩咳嗽咳一天了，没去带医生看了，没有带吃药吗？吃了他就不好。一个冬天过才会好，入秋就开始咳了，入秋开始，然后大概咳个一两个月，哎，好咯，又来了。就这么冬天会来个来来回回两三次。两三次要有，是好，待会你好好学。好，我们来问一下冬季常见的疾病啊，其实不是只有 H1N1， 对不对？哈，问一下消化系统的这个疾病，人体的肠胃系统出现功能失调 ，OK？ 秋天不是夏天才会肠胃不好，秋冬也会，对不对？哈，再来呼吸系统，那就不要讲了，那是人人有奖，对不对？哈。很容易呀。你们通常冬天是呼吸系统的疾病比较多的，是因为其实天气变冷了，然后大家群聚在室内的机会就增加了。那彼此一个就是借由彼此的一个空气传染啊，飞沫传染的机会也增加，还有就是气温变得比较低，病毒的存活的时间就会变长。对，那这样子其实真的是一到就是天气变冷的时候啊，呼吸道疾病的小朋友真的会明显变多。那你本身是护理人员，你是不是经常会被传染？不会耶。是哦。为什么？
因为其实就是有念一指禅，没有，不是他的岁数大，跟小孩比他的抵抗力强，抵抗力好哦。还有一个原因，像他们呢，因为长期在那个比较多病毒环境中哦，那种比较一般的病毒，他们已经有免疫力了。所以有一个医生跟我说啊，他也是小儿科医生嘛，然后就说，反正因为你也不能控制小朋友，他就是要一个喷嚏打到你脸上，你能怎么样呢？但是问题是，他们早就百毒不侵，因为第一个他们会打疫苗，因为医师人员都会打；第二个，因为一般性的病毒他们也见多了，所以他们有免疫力。所以说，凡是我今年如果得了感冒，我就想啊，糟了，今年感冒可能要，今年的流感可能比较厉害，因为连我都中了，表示是比较新的，可能一般人比较不常见的。所以像他们如果纷纷感冒，你就要想说，糟了，今年可能有一些比较不寻常的病毒了。对，真的，其实一些新进的医护人员在。就是再到医院的第一年啊第二年真的是很常生病，对，所以你算是存活下来是，对不对？再加上有一些就是防护措施，是，所以其实还好。